圣经记载伫列王记上卷17章8节到24节。列王记上卷17章8节到24节。因为今日圣经真长，我无要阁用华语圣经吼今日敢有华语的迄落那听无台语的人吼，还是对台语较无熟，咱就看咱的投影片吼。我用台语来读。耶和华的话临到伊讲：你起来，去到西顿的撒勒法，徛起伫遐看。我已经命令你所在一个酒歌人有饲你，伊就起来去撒勒法。到城门的时，拄着有一个守寡的人伫遐所在咧抾茶。伊利亚就叫伊讲：求你用器具舀淡薄的水来互我啉。伊去舀的时，伊利亚阁叫伊讲：请你顺手摕淡薄的饼来互我。有恁人讲：我是永远的耶和华，你的上帝来讲，我无一个饼，只有一尾仔面粉伫桶里，甲淡薄油伫盘内。看，我抾2支茶，要倒去，为着我甲我的囝逼伊，阮通食伊才死。伊利亚甲伊讲：别惊去啊，照你所讲的来行，总是大声甲我做一个细饼带来互我。然后为着你甲你的囝做伊，因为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：桶内的面粉会减少，盘内的油袂了，到耶和华落雨伫地上的日，你人就去照以利亚的话来行。你人甲伊的家入以利亚食侪日，桶内的面粉无减。盘内的油无了，拄照耶和华托以利亚所讲的话，这个代志了后，这个妇人就是迄家的主人，伊的囝破病，病真上重，直到伊无一条血丝啊。妇人甲以利亚讲：上帝老婆啊，我甲你啥物干涉？你来我遮。互上帝记得我的罪，互我的囝死啊！伊利亚甲伊讲：将你的囝交我。伊利亚就对妇人人的行程抛弃，带到所建的楼，下伫家己的床，就求叫耶和华讲：耶和华，我的上帝啊！你兼阁降在伫我所甲伊大的酒歌人，害死伊的囝。伊利亚就拍伫囡仔的身躯3摆，求耶和华讲：耶和华，我的上帝啊，求你互即个囡仔回魂。耶和华听以利亚的声，囡仔的魂就复倒，伊就活。以利亚就抱迄个囡仔对楼顶落来，入厝交互伊的老母。以利亚讲：看，你的囝活啦！妇人人对以利亚讲：当我知你是上帝的老婆，你所讲耶和华的话是真实。以上，这是咱要请咱今日的牧师陈牧师来讲道，伊的题目是祈祷甲奉献。咱日即位平安，平安。今日是中会所定的教会甲社会的奉献主日，今日真欢喜也感谢主，会当互我有这机会，甲咱的蔡牧师三甲来交换讲台，三甲伫咱的中间来勉励。咱知咱基督徒虽然讲咱成做基督徒了后，咱就爱注意起点的代志，这是圣经内面所同咱交代。咱成做基督徒的，咱所专心，咱所看重的。是伫起点上帝所交代互咱的代志，做是咱也是生活伫即个世界，生活伫即个社会的中间。咱成做基督徒，怎样怎样会当伫即个社会内面，会当发挥咱的影响力。咱毋是讲成做一个
尊重不爱互人知影的这个基督徒，咱是要亲像耶稣基督所交代互咱的，要成做这世界跟成做世界人。所以咱来常常伫上帝内底，咱来常常来祈祷，求上帝找起咱，无论咱是去到什么款的所在，无论咱是什么款的身份，咱是做学生也好，咱是食头路的，咱是做头家的，咱或者是讲咱是做家庭主妇，咱伫每一个角落，伫每一款的身份，咱拢要发挥上帝所互咱的快乐。上帝所予咱的性命，来为着上帝所在来做见证。咱是咱同来祈祷，是阮听到阮的主，阮的上帝，阮做伙伫你面前，要来领受你予阮的话，就透过以利亚伊的见证，透过圣经内面所予阮的教示，我们要做伙来领受你的旨意。愿主的神降临伫阮中间来带领阮，也愿你的神伫阮中间时时来催迫阮。互阮遵照主的旨来行，伊勒靠主耶稣基督的名。咱在咱食到基督徒，咱基督徒爱做一个有信心的基督徒。基督徒的信心是啥物话？基督徒的信心绝对毋是讲建立伫某一件代志，或者讲建立伫某一个人的顶面，或者是讲毋是建立伫咱家己的这顶面。常常咱伫这个社会这中间咧，听讲有真侪这激励的课程，譬如讲你一定要成功，我一定会成功等等。常常伫这中间，咱都一直不断伫遐咧激励咱家己，讲咱一定爱成功。无毋叫咱基督徒成功，也是咱所追求的这目标。总是伫这成功，咱咧追求的时阵，咱是遵照着上帝的话，伫遐来成功。伫遐来演讲上帝，有当时咱咧追求上帝的话时，咱咧照上帝的话咧行；有当时咱也无拄讲会安尼一帆风顺。总是咱都是求讲，不管咱是起或者是落，伫每一个阶段，咱拢成做一个忠心的基督徒，成做一个照上帝的话咧行。各种的经文内底，拢会让发挥着咱的性命来演讲上帝基督徒。咱知咱的信心，并毋是建立咱家己顶面，咱的信心就是建立伫上帝，建立伫上帝话顶面。伫上帝话伫圣经内面，同咱讲，上帝一切作为，上帝一切的听，一切旨意，拢是建立耶稣基督的顶面。耶稣基督伊为着听咱的缘故来到世间，耶稣基督为着听咱的缘故，受着侪侪的屈辱，受着侪侪的艰苦，伊竟然是伫地顶来死。耶稣基督因为是上帝囝，伊虽然死，伊搁来搁活，伫耶稣基督的顶面，咱来显明上帝伊的听。令咱来显明上帝伊的公义、伊的圣洁、伊的快乐。咱每一摆来到教会的时阵，咱就看起这个世界，这个世界就一摆搁一摆来提醒咱，耶稣基督伊伫咱身上所做，上帝伊对咱的听，圣神也不断伫咱中间来咱的见证，互咱会当伫心内有一款的清醒。咱有一位遮尔啊疼咱的上帝，咱有一位遮尔啊有快乐的耶稣基督，咱来求上帝，将圣神常常放伫咱内底，将耶稣基督常常放伫咱内底。当咱每一摆伫圣神的提醒的中间，咱来看见耶稣基督就是伫价顶所做的一切，咱就有一款的真实，咱来信靠上帝，来倚靠上帝。这款的真实就是咱的信心。信心是因为上帝话，信心是因为圣神伫咱的心中所做的工作。伫咱今日所读的这段经文内面，咱咧看见讲有先知以利亚伊所行大一只代志的记载。有关先知以利亚，咱伫新约中间，咱有看讲伫新约内底有对这先知以利亚有一寡的这记载。特别伫雅各书的这中间，来看讲有记
记载以利亚伊的代志。那我注意这记载非常的特别的一个所在。咱看这雅各书的第5章17节，雅各书第5章17节。雅各书的第5章第17节内面，咱来看伊讲，则记载讲，以利亚甲咱边边是人，伊迫切祈祷，求上帝无落雨，果然有3年半的久无落雨。伊搁祈祷，天就落雨，大地生产五角。这所在嘅记载，以利亚，伊讲以利亚是甲咱边边是人，边边是人是啥物款的意思？边边是人就咧提醒咱有诶，以利亚的思想就拢有，咱有啥物货？咱有欢乐，咱有惊吓，咱有软弱。以利亚的思想咱也拢看见，有欢乐，有惊吓，有软弱。伊的这点面，实在对以利亚来讲，伊所面对的挑战是比咱更较大的这挑战。咱伫圣经内面，咱看讲，以利亚伊所面对的环境是啥物款的这环境？以利亚当时所面对的环境是一个非常恶劣的环境，特别咱若是用一信仰的角度来看，咱即阵咱会常常会用一款的语言讲属灵，这属灵环境、属灵气氛。一款属灵空气，等等一款的这描写。伫以利亚这时代，用咱现代的语言讲，因当时的这属灵空气，然后亲像咱现在这7月的时阵，也搁这普渡共款，充满了各种拜偶像的情形伫内底。当时以利亚的王是叫做亚哈王，亚哈王。这亚哈王的这亚哈王，伊这个王号叫做耶洗别。耶洗别将这拜巴力、拜偶像这款的崇拜的情形带到以色列的这内底。咱知以色列是上帝所特别拣选的种族，上帝所特别拣选的百姓，应该是爱遵照10条诫内面第1诫内面所咧讲，除我以外，除耶和华上帝以外，袂当别个上帝。总是因的王亚哈王，或者这亚西别去到因的这中间，也将拜偶像这款的情形带到因的内底。这款的这环境内底，是要圣经讲，以利亚甲咱边边是人，面对这样恶劣的环境，国王也咧拜偶像，王庙也咧拜偶像，王庙拢咧做，规个国家也拢缀咧安尼做。这款这样恶劣的环境，以利亚伊有真多惊吓这中间，总是伊的这惊吓内底，咱看见以利亚来靠着上帝，以利亚来结识。伊虽然一个真惊吓环境的这中间，虽然咱有看见讲伊有软弱的这情形来，也来得到这款的这情形，总是当上帝伊的身躯边，伊的面前也咧出现的时候，上帝就充满伊内底。伊就因为上帝有快乐，因为上帝有信心，伊就知伊袂当用这款恶劣的环境，伊也来靠压。虽然外面的环境是安尼，总是伊的目睭所看是外面的环境，伊的目睭所看是注心伫上帝，专心伫上帝顶面。伫恶劣环境的这中间，伊伫遐来这亚哈王，伫遐用咱现在的话讲，就是伫遐来唱声，对这王伫遐咧讲，用加上悬的17章第1节咱头先所读的这段这经文，咱就看讲，伊对这国王亚哈王安尼来讲，我只因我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。就是我徛伫伊的面前的来讲，这几年我若无讲你要无落雨，无落水，无雨，伊利亚去到国王亚哈王的这面前，也讲我只永远的这上帝，我所尊重的上帝，以色列上帝，也来救抓。这几年我若无祈祷，天就无落雨，也无降落落水这中间。为什么以利亚安尼咧讲？
以利亚伊敢是照着伊家己的意思来讲，咱咧讲咱的信心，咱的信心绝对是建立家己的这点面，所以咱的信心，咱所咧讲的也拢毋是因为咱家己有啥物款的这想法，咱袂当因为讲咱讨厌某一个人，咱就用圣经的话，伊遐来骂某一个人，伊遐来咒诅某一个人。或者讲，咱袂使讲咱特别欢喜对一个人，咱介意对一个人，咱就用圣经的话，伫遐来祝福伊。虽然讲圣经内面讲，咱爱来祝福，总是咱的这分别，是讲照着咱家己的意思，咱的分别，咱的这标准，应该照着上帝的意思。一个有信心的基督徒，一个信靠上帝，全心我靠上帝基督徒。是爱将家己的欢喜、家己的讨厌放落一边，咱毋是用家己来做标准，咱是上帝用上帝话伫遐做标准，咱听上帝所听的，咱要万分上帝所万分的，咱用上帝的听伫遐咧听人，咱也用上帝的听来指出某一个人伊所犯的错误。来伫遐来建设伊，爱伊伫遐来悔改，爱伊伫遐来认罪。所以圣经内面来讲，咱若是有疼心的爱，讲诚实话。即款讲诚实话就是讲，为着某美人伊灵魂的这好处，然后某美人的这好处，咱出对疼心伫遐来诚实，来讲出伊的错误，伫遐来提醒伊，来责备伊，爱伊会当伫遐来悔改，爱伊会当伫遐来改变。以利亚伊对阿哈王讲：我只这因我的上帝遐讲，若天无落雨，我若无祈祷，天就无落降落这露水，无落雨。伊就是伊毋是靠着家己的意思，伊是靠着上帝的话。因为以利亚伊非常清楚知影，这个阿哈王，这个以色列这国家内面，最百姓所行所做，拢毋是符合上帝所意啊。所以，而家对上帝的话，以利亚来勇敢，伊来阿哈王，伊来讲我若无祈祷，就无伫遐来落雨。伊即款的勇敢，咱看讲，伊实在是已经将家己放落一边啦。伊就是伫遐来专心我靠上帝，专心伫遐来跟缀上帝。伊伫遐讲我若无落雨，就无降落水，就无降落雨水。因的这中间，基督是啥物话？基督就是咱信心上好的这操练。基督也是讲是咱信心的一种的表现。一个无将基督放伫个心内的人，伊就袂常常拄着代志的这中间，伫遐来用基督来加做伊的用。一个无基督的人，伊就是安怎样？一个无基督的人，就是伊拢所挖靠，拢是伊家己。伊挖靠伊家己，伊袂记得爱将上帝带到伊的身躯边，伊遐来挖靠上帝，伊遐来跟缀上帝。一个无基督的人，伊常常所挖靠的，就是将上帝放伫一边，伊要来挖靠家己，要来挖靠伊身躯边所得到的金银财宝，伊所有的势力。这一切拢挖靠，就是无来挖靠上帝。所以一个无基督的人，伊所咧挖靠，伊所挖的，就是挖伫一个有限的世界内底。一个基督的人是啥样？基督是咱知，咱是一个永远我的上帝，遐咧基督。所以当咱基督的时阵，咱就是已经亲像以利亚同款，脱离现在的环境，咱。专心伫上帝，专心伫上帝迄个世界，迄属灵的这世界，是一个上帝和耶稣基督跟我的这世界，是一个上帝充满了快乐的世界。咱活伫一个上帝世界，一个属灵的世界内底，咱就日日伫遐来经历上帝的快乐，日日伫来经历上帝伫咱身躯边所讲各种的信仰。基督就是咱甲一个永远我的上帝的结连。基督也是一个将咱家己的愿望转变做是
照着上帝的旨意来行的工作。咱知咱的祈祷，毋是拢一直求咱家己，咱的祈祷是亲像耶稣基督所教示咱的，大声求上帝国，甲上帝义，将咱家己的需要先放落伫后壁，来先尊上帝最大，而后来求上帝国、上帝义，而后来实现，咱才用信心而后来相信讲，上帝伊已经看见咱所一切需要，上帝。照伊家己的意思来实现咱的这点里，所以在咱咧祈祷的时候，咱也是将咱家己放落，谦卑福建家己伫上帝面前，来而遐来愿上帝来讲，上帝啊，我愿你的旨意，你正伫我的身上亲像天的这点里。咱在伫这《使徒行传》的这第1章的14、16节，有遐记载。早期这基督徒，这耶稣基督学生，这使徒，因照着耶稣基督的吩咐，留伫耶路撒冷遐咧听候圣时降临。以咱的生活的经验的内底，听候这功课实在是真无容易的这功课。听候这功课就是讲，常常咱无法度来把握讲，什么时阵这件代志会伫遐来实现。亲像讲，咱咧等公车来讲，咱咧等公车的时阵，咱徛伫这公车的这牌仔的这下面，伫遐咧等，有当时咱徛几半步，车拢无来。这中间咱拢伫遐一直咧听候，一直咧听候，听候咱毋知讲公车有开始当时，公车当时，有当时咱有一款的这情形，是讲咱听候到尾后，咱家己无这耐心。无即个信心的时候，咱就飞去啊，借一台客人车，来坐客人车。毋过常常咱有一款的经验，当咱客人车一进，一上车，我头一看，公车来，这听候对咱的生活来讲，是真恶伫遐来，这个先修的这功课，这听候中间需要有真多的信心，也需要有真多的这耐心。所以耶稣基督伊吩咐早前的这使徒这学生，爱因留伫耶路撒冷伫遐咧听候。咱看见讲伫这使徒行传的内底，耶稣基督甲人安尼吩咐伊讲，恁来留伫这所在听候。耶稣基督并无来讲当时圣神的降临。耶稣基督并无安尼伫遐来讲，敢若爱因伫遐来听候。这个对应是一款非常重要信心的功课，而且中间伊也非常需要有信心，非常需要有耐心。当这的早前的这基督徒，因遵照耶稣基督的吩咐，做伙伫遐咧听候的时阵，咱看讲圣经内面记载，伊咧听候的时阵做啥物代志？因咧听候的时阵，因常常做伙伫遐。同心祈祷，相信这时阵，这学生、这使徒，因做伙咧祈祷的，因所祈祷毋是咧为着家己咧求讲即阵天降了什么物件来互因，互因当过着什么款的这好生活，因所祈祷、所求的，就是咧为着上帝的国伫遐咧，就是咧为着耶稣基督所应允的。圣神降临个伫咧中间，因伫遐咧，耶稣基督讲，若圣神降临伫因的这中间会安怎样？使徒行传第1章第80内面讲，因就会充满快乐，伫耶路撒冷、犹太、甲撒玛利亚全地，甚至到天涯海角，才为着耶稣基督伫遐来做见证。所以伫遐咧听候，伊伫遐咧祈祷。就是为着上帝国伫遐咧求，伫遐咧讨。咱看伊讲，伫使徒行传内面记载，当时这学生、这基督徒因做伙祈祷，因有偌济人。伫使徒行传的第1章15节内面记载讲，当时伊咧祈祷，总共的人数是120个人，差不多咱现在这人数120个人，甲当时伊所面对的。社会、国家的这环境底下来讲，是非常意思。
当时的这巴黎斯坦的个所在人口足足有400万人，400万人内底敢若120个人做伙伫遐来祈祷，这来讲比例是非常的少。毋过咱可以讲，虽然讲遮的祈祷的人敢若是120个人，毋过呢，因的祈祷，因照耶稣基督的吩咐，因将福音带到世界逐个所在。虽然讲祈祷，咱讲这信心生活，这个信心就是建立伫耶稣基督的顶面。亲像耶稣基督所对咱所咧讲的，讲咱是一个葡萄来甲这葡萄树结连斗阵，咱甲这葡萄树结连斗阵，咱就袂孤单；甲这葡萄树结连斗阵，咱就会来一直快乐。以利亚面对当时遮尔恶劣环境，伊伫遐来甲上帝结连斗阵，伊伫遐来勇敢倚靠上帝，伊就伫遐来靠着上帝，来伫遐来见证。虽然咱常常伫上帝面前有一款的心，咱向上帝伫遐来祈祷讲，天父上帝，感谢你透过以利亚，透过这少数的人，伫遐来实现上帝新约基督。伫遐里只要有一个人，这个人就是我。我肯为着你来100%来献上家己。只要有一个人，只要有我来肯为着上帝国，为着教会来祈祷，你就会透过我来实现你的旨意。上帝啊，我所有一切拢是你所予我的，我愿意来顺服你，愿意透过你来实现你的旨意。伫咱基督徒内底，咱有上帝。伫咱基督徒的内底，有上帝所赏赐予咱的圣神，咱倚靠上帝，咱有信心，咱就会当来相信，靠着伫咱内面迄个比这个世界较大，咱就靠着上帝来成做上帝所动用的器具。当以利亚伊咧用这阿哈王咧讲，对打开始，我若无祈祷，就无降了落水，就无落雨。咱会当想象一款的问题。以利亚安尼咧讲的时阵，敢袂讲亲像即个14年的卡通，别个所在拢无落雨，干来因厝里顶面，咱有即个水帘喉共款咧，雨水不断伫遐降落来，袂有即款的这情形。无落雨就是包含因家己的厝里，伊也拢袂伫遐落雨。以利亚伊的这心境就是，除了上帝以外，伊拢无家己。这就是咱基督徒甲别人无共款的这所在。伫别人这个理性者这心内，因所求所讨，常常充满拢是家己的意思，家己的这需要。咱基督徒咱所求所讨，咱所要爱，就是上帝伫咱的内底要成就伊的旨意，甚至咱为着上帝，咱会当放落家己的需要，来将上帝放伫第一位。这个是咱基督徒甲别人所无共款。伫圣经内面，咱讲以利亚伊甲咱偏偏是人，偏偏是人，也讲伊有这软弱有惊吓。所以咱可以讲，以利亚虽然有软弱有惊吓，伊靠着上帝来得胜。以利亚来倚靠上帝，将上帝放落一边，将家己放落一边，将上帝放伫第一位。总之是一款的艰难的环境内底，伊甲咱偏偏是人，咱需要有人来斗相共，咱的这生活有这困苦的这中间，需要有人来咱斗相共。以利亚同款，伊也是需要有人来斗相共。以利亚是需要有人来斗相共，伊会使做随所在人去。伊上无应该去的所在是甚物款的这个所在？伊上无应该去的所在，就是咱今日所读的这段经文内面所在讲，伊去到这个西列的这个撒勒法，西顿的这个撒勒法，西顿的撒勒法。西顿的撒勒法是甚物款的所在呢？这个所在就是咧亚西别的这故乡，就是亚西别将这巴勒带到伊的这中间的这起源。
应该就是无应该去这撒利法这所在。毋过上帝却伫这个时阵爱以利亚去迄个所在。为什么上帝爱以利亚去到撒利法这所在？耶稣基督互咱一个答案。伫这路加福音的第4章24节到26节内面，耶稣基督有安尼讲，我实在甲你讲，先知伫家己的故乡是从来无受着人欢迎。耶稣讲，听，伫先知以利亚时代，以色列中确实有侪寡妇，迄时连续3年半，天无落雨，遍地大饥荒。毋过以利亚并无奉派去因中间任何一个人，却去到西顿撒利法一个寡妇迄个所在。耶稣伫遮互咱这答案讲，先知伊伫家己故乡是无受着人欢迎。就是讲要讲，上帝伊的心意这中间，虽然讲撒利法这所在是一个充满拜偶像的这所在，毋过伫这拜偶像的这所在，会有一个人，会有一个寡妇，会有一个连名在拢毋知影要怎样来过生活的一个送终的寡妇，伊会伫遐来欢迎伊，因为伊是一个听上帝的话的人，伊会伫遐来接待上帝的心意。上帝爱以利亚去到这寡妇的这中间，爱去到这撒利法这所在，就是爱以利亚也搁伫遐实体功课。当人若愈放落家己的时阵，愈看见上帝的伟大，看见上帝的伟大。咱圣经内面，咱看讲以利亚伫个所在，虽然讲这寡妇伊连名在你安怎样过，拢毋知影。毋过上帝确实照着伊家己的话，伫遐来实现伊在这身上。这凡来的油米粉拢无伫遐减少，刚拢是不断伫遐来供应伊。咱想象一个画面，咱食饭之前，咱拢会做一款感谢祈祷。因此，咱来想象以利亚伊逐顿，伊咧做这感谢祈祷，伊咧谢饭祷告，会是啥物款的这情形？伊的谢饭祷告，伊感谢祈祷内底，一定是上帝充满了感谢。咱咧谢饭祷告的时候，是有亲像以利亚一款的这心境。常常咱会认为讲，咱的生活就是安尼，逐工安尼，这物件拢是非常的平常，就是本来就是水龙头开开就是水，就是有味，这个厝里的冰箱开开就什么款的物件，总是咱应该爱亲像以利亚共款，亲像上帝所教示以利亚的，所对咱的这启示。伫生活这中间，每一项代志，每一个物件，拢是出对上帝的供应。以利亚伊领受上帝供应时，伊的谢饭祷告是充满了感恩。咱的心思，咱的意念，若是放伫上帝顶面的时，咱看见上帝对咱的优赐，对咱的照顾，伫咱每一天的这生活，咱也是上帝，伫咱遐来充满了感恩，伫咱的这内底。申命记的第16章16节内面，安尼讲，每一个人爱照着上帝，恁的上帝所赐的福分，尽家己的快乐，带礼物来予伊。即句话，对咱来讲，上帝爱咱的奉献，而且中间呢，上帝伊并无人讲咱的奉献应该是爱安怎样伫遐。毋过呢，这所在讲是讲爱咱的奉献是照上帝所予咱的福分，照上帝所予咱的福分，就是咱一款对上帝感恩的心，咱来看见上帝所予咱的受偌尔大的这福分，偌尔大的这福气。当咱看见有偌济伫咱的这中间，咱就上帝来献上偌济的感恩，来献上偌济这福气。这句话讲，咱每一个人拢爱照上帝所赐予咱的福分，尽家己的快乐，带礼物来奉献予伊，尽家己的快乐。让咱咧奉献的时阵，咱也不断伫上帝内底，咱来警醒家己，让咱来思考：我安尼咧奉献，我安尼咧服侍，我有尽家己的快乐，我有听从上帝的话，伫遐咧行。以利亚去到这个西顿撒利法这所在，
上帝透过这个寡妇来教示伊这个功课。上帝伊也透过这个寡妇，互咱一个提醒。伫咱的这每一个人伫中间，咱无一个人是会当干那靠家己就好啊。咱拢需要爱靠上帝，咱也需要互相来斗相共。有一天咱检测咱有需要人来斗相共。有一天咱也检测咱是咧人帮山。伫这中间，咱拢爱向上帝有一款感恩的心，感谢上帝透过某美人来互咱帮助，感谢上帝，互咱有这个气力会当来帮助咱。咱看伊讲这个寡妇，伊遐来帮助以利亚。这寡妇这身上咱看伊讲寡妇伊咧帮助以利亚的时阵，这个寡妇伊也是充满了信心。当以利亚安尼经过非常长的这路途，去到这个撒勒法这所在，拄着这寡妇，伊就用这寡妇来喝水来啉。喝水啉了后，这以利亚呢，行到真远，腹肚非常枵，伊就去甲这个寡妇讲，请互我有一淡薄饼在遐咧食。按过咱了看讲，这寡妇伊的回答是讲，我即阵若是互你来食，我家己后一顿知影安怎样啊？若是咱是以利亚，咱就安怎样来做？咱知咱其实耶稣基督所教是咱爱听厝边亲像家己。以利亚伊也应该爱来听厝边亲像家己，也应该爱来听这寡妇。纵使这时阵以利亚伊反倒转，伊要来吩咐这寡妇讲，免惊，你着去做你家己的饼，你摕淡薄的饼来互我，剩的才互你家己甲你的囝。这个寡妇讲是讲，我若是互你食，我明仔载就食饼样啊。纵使以利亚伫这所在，伊爱寡妇所做是啥物？伊甲寡妇伫遐提醒讲，毋免惊，伊就是爱寡妇伫遐来看见一个先后顺序。这个先后顺序就是，咱来大先来求上帝讲，甲上帝伊爱这寡妇伫遐来做。伊也提醒这寡妇讲，这个伊也是用这上帝会遐来不断来供应伊，爱这寡妇将信心放伫上帝顶面。咱的奉献就是一款信心的这操练，一个唔肯奉献的人，像咱头先所讲，亲像一个唔肯祈祷的人，所以我靠的是家己，我靠的唔是上帝。伊的安全感拢伫伊的这身躯边的金银财宝的这点面，毋过一个肯奉献的人，伊的心是去到一个属天、这属灵的这世界。伫这中间，伊看见伊万项代志，万物拢是上帝所手属的伊，伊将上帝所手属献到奉献互上帝。伫这款的中间，伊的心所看见是上帝所供应迄个无限的这世界。这中间，伊就这内底来经历上帝所手属的伊即款，互人的必入着较有福气，即款的真理伊的内底。咱看伊讲，这个西顿的撒勒法，这个寡妇，伊就照即款，这个以利亚所讲的，伊也咧做。果然，伊当因面粉油拢无伫来减少。我后来咱都看讲，这寡妇的囡仔伫遐过身，伫遐来过身即款的这情形。以利亚3摆拍这囡仔的面，身躯顶伫遐咧祈祷。以利亚即款的祈祷，伫遐来提醒这寡妇爱将信心放伫上帝面前。祈祷甲奉献生活，祈祷甲奉献拢提醒咱爱将咱的心放伫上帝顶面。毋是放伫家己的这顶面。这寡妇的囡仔本来死，总是伫以利亚祈祷了后，佮活起来，了后，这寡妇伊就安尼来向以利亚讲，伊讲：现在我确实知你是上帝人，上帝照着你所讲的话，拢是真实。现在我确实知。上帝照着你所讲的话，拢是真实。上帝咱所讲的话，也拢是真实。
嘛，咱做伙来相信上帝的，不管咱是祈祷，或者是奉献，以咱的心，咱拢靠一个健康的方向，健康的对象顶面。这个健康的方向，健康的对象，就是上帝顶面。咱将上帝、将教会放伫家己的需要的头前，亲像耶稣基督所对咱所讲，但先求上帝国甲上帝义。以咱对上帝信心的这内底，咱也相信上帝，咱所需要一切，上帝伊就会供应互咱。咱三个阿婆